电机哐哐的响，这个车的线路也很乱，里边乱七八糟的，用的还是锂电池。这是一个20多岁小伙的电动车，我还没有检查出来是哪里的问题。他说是这个电机里边进沙了，让我给他清理一下就可以了。我们还是先检查一下，它这个电机上面有2套护耳，有2个插头，我们调整另一个护耳，调到另一个护耳上，我们看一下会不会正常。调到另一个护耳上，电机依然是不正常的，转把没有动，这个电机就不转了。我们检查这个电机护耳也是没有问题。但是这个小伙说这个电机里边太脏了，清理一下就可以了，给50块钱的电机清理费，这个也可以。那我们不管它什么问题了，先把电机给它打开看一下。说实话，我还不确定是哪里有问题，他居然确定就是电机的问题，只要给钱咱就干。我感觉这个车子应该是空气的问题，应该不会是电机的问题。电机里边即使脏了，它护耳没有坏，电机应该也是正常的。电机打开，我们看一下，电机里边确实是有点脏，看起来是进过水，里边生锈了。那真的是电机里边脏的原因吗？我们现在给它清理一下，看能不能解决问题。这个电机护耳，小伙说也是刚换过没多长时间，那这个护耳也没有问题，我们不用管它。现在我们只清理这个电机里边这个生锈的，用这个刷子把这个电机上面这个磁铁，这些生锈的磁铁给它打磨光滑，打磨干净。好，清理干净之后，我们把这个转子这个线圈外边这些生锈的也给它打磨一下，全部清理干净。现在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电机装回去了。说实话，到这里要是装回去，这个电机又正常了，我还感觉奇怪呢，因为没有发现任何问题，只清理一下电机就好了，我觉得是很奇怪的。那现在我们就把电机螺丝打紧，装回去，看这个电机会不会恢复正常运转。电机装好之后，我们现在再检查一遍电机的护耳，3个指示灯交替闪烁，证明这个电机护耳是正常的，没有任何问题。现在我们就把电机给它装回到车上。这个电机里边清理过之后，这个电机转起来确实感觉丝滑了不少。电机已经安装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效果。原来没清理之前什么样子，现在还是什么样子。要是真的好了，我还感觉有点奇怪呢。这时候这个车的车主小伙还是不相信是控制器的问题，我给他接到另一台车的控制器上，驱动这个电机，大家看一下。电机运转很正常，没有任何问题，这就确定是控制器的问题了吧。这时候小伙又不知道从哪里搞来一个控制器，说花了500块钱差不多，让我给他换上去。这个控制器还真的不便宜，不过它这个控制器的功率确实比一般的控制器功率大，应该确实这个价格会高一点。我们现在把所有线都接好了，试了一下，还是不能正常驱动这个电机。这个控制器应该有一个蓝牙模块需要调试，但是没有这个东西，我们也是搞不好。车子修到这里，这个车子到现在还没搞好，还不能正常骑行。这个时候问小伙要钱也不合适啊。下期我们看一下这个车怎么把它修好，用我们的控制器看行不行。它这个电机是一个1500瓦片的电机，这种电机的功率有点大，估计我们的控制器装上去有可能很容易就会烧掉。大家说这个电机应该用什么控制器比较合适呢？一般我们市场上真的不好找这种控制器。